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桂云。今天我们来开箱和田玉食品，因为和田玉回来好几天了，都卖了好几块了，再不更新卖的就差不多了。这次来的有碧玉项链，我和大家说了，上次的碧玉项链呢还剩这些，碧玉项链去年出的真是特别好，多不说哈，百八十条肯定是有了，今年呢又来了一些，十几条吧，我听他说好像不到二十条，品质都是一样的，但是呢这个珠子好像大了那么一丢丢。这个珠子应该是8.2毫米的，这个应该是8.3到8.4的，但是呢戴在身上看不出来，有区别啊，品质还是一如既往的好，菠菜绿，没有杂质，没有黑点。还到了一盘和田玉，和田玉呢小块的卖了好几块了，像我们家这种小块的卖的特别好。昨天我们家邻居姐姐来拿了一个年年有余，拿了一个碧玉手串，这样小件卖的可好了。小孩子也戴也可以，这就是女士佩戴也行，男士呢 T 恤戴都行。我们一起来看一下都有啥。美食的时候呢，小丫头有的给穿上了，像这样边上直接给编了。这是块芹末料，两个小辣椒，就是绝代双椒，也叫红红火火。这是个竹节儿，这应该是鹅料，一抿金人，上面掉了个如意，肉特别白，这个地方白油润细腻。再就是呢，这地方有一个佛，碧玉佛，这个佛品质超好的，形体也非常好，我特别喜欢这个佛。证书做完了，有一块小籽料，这块籽料呢就可以镶嵌一下，油性非常好的。像这都是平安五十牌，平安五十牌我们家超多的。像这是个芹末料的花，蝴蝶点点花，这是一个小桃子花。这个是什么？没看出来，是个龙，好像是，也是芹末料。哦，这俩是一块同料的，看出来。新货老货有点混了，好像是有的新货应该不止这些。这是个牌子，这是个老料，芹末料叫望子成龙。有一个这个特别好，也是个龙，后面雕了一个龙。昨天呢来的这个观音，你可以说是鹅料中的羊子金，油性特别好，特别白，超白的，细腻。我们再看一下这个碧玉珠子，碧玉珠子呢，像这个项链我们都是穿好了以前的哈，这是这次的新货。新货的珠子呢，它我没穿，这个扣头我重新会后期会重新改一下。我这个没在那个 LED 灯下拍，就在店里的灯光拍的。如果说实物应该就是这个颜色，没有差别的，正宗菠菜绿，品质超好的。因为马上不是母亲节了嘛，母亲节呢，就是如果说戴珍珠来回摘呢，洗澡怕麻烦的就可以戴碧玉项链，因为碧玉项链呢你不用来回摘，就是一直可以佩戴，而且玉嘛你越戴越润的，会很好的。看一下哈，效果特别漂亮，比较润。有的人呢说，哎呀，戴碧玉项链是不是显老？真不是的，我们家黑龙江有位娟妹妹哈，她才30多岁，但是她碧玉项链戴的也很好看。那我这是戴一个碧玉项链，就这个效果。这是这么长短，就是基本上长短都够用了，在48厘米怎么样？这是我戴的一个效果，看那个脖子，菠菜绿哈。这个还有手串，我们也可以穿成手串。那今天我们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观看，喜欢桂云继续点赞点关注。明天分享翡翠，明天有翡翠到新货，好，拜拜，明天见。